7只小羊和大野狼。从前有只山羊，它有7个孩子。和所有的妈妈一样，它非常疼爱那7只小羊。一天，羊妈妈要到森林里去找吃的，她把小羊们叫到身边。羊妈妈说：“孩子们，妈妈要到林子里去一趟，你们在家可要小心大野狼哦。”小羊们说：“妈妈，您放心吧，我们会小心的。”羊妈妈很开心地叫了几声，放心出门去了。小宝贝，快开门呀！你们的好妈妈回来了，给你们带好吃的啦。小羊们说：“把脚伸进来，让我们看看是不是我们的好妈妈。”于是狼把脚伸进了窗户。小羊们看到白色的脚，以为真的是妈妈回来了，就赶紧开了门。这时小羊们吓坏了，急忙躲了起来。原来进来的竟然是大野狼，因此他们全部急急忙忙躲了起来。没想到狼把他们全都找了出来，吞进了肚子里。只有一只最小的羊没有被狼发现。后来狼吃得饱饱，就心满意足，躺在大树底下的草地上睡着了。过一会儿，羊妈妈回来了，她被眼前的情景给吓呆了，小羊们都不见了。忽然传来一个细小的声音：“好妈妈，我在中座里。”羊妈妈抱出了小羊，小羊告诉妈妈，狼怎么欺骗了他们，又是怎样把哥哥姐姐们吃掉的。可以想象羊妈妈失去孩子后哭得多么伤心。她和小羊哭着走出了房子。当他们来到草地上时，狼还躺在那打呼呢。羊妈妈突然发现她那圆滚滚的肚皮里有什么东西在动。羊妈妈心里想：天哪，难道小羊们还活着吗？最小的那只羊急忙跑回家，取来剪刀和针线。羊妈妈剪开了狼的大肚皮，没想到小羊们还活着。小羊们和羊妈妈紧紧拥抱。这时羊妈妈灵机一动，她说：“趁这个坏家伙还睡着，你们现在快去小溪边搬石头，把他的肚子给填饱。”过了不久，大野狼终于睡醒了，他感觉十分口渴，想去井边喝水。他把身体探向水面，就被沉重的石头坠进井里，淹死了。小羊们和羊妈妈高兴地围着水井跳起舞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我们是快乐的7只小羊，再也不会分开了。